王哎。很好，最近啊，这个人事变迁哦，就像大风吹一样啊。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吹。没有坐在椅子上的人，吹。每个人都有啊。还有哎。走啊！没有做要做，都要做。哎，看在后面看吗？很好玩呢，那我也要玩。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吹。台湾冬天吹什么风啊？东北风哎，东北风要动，东北风要动。这风要动，东北风啊。我们应该主动被淘汰。对啊，你们想要的东北风。把这个放这好不好？还有一个。等一下。看不到。我死定了，东北风。水灯还扭他们，不是东北风呢。哎，抓到了，快点哦！不要混了，有东北风吗？好，被抓到，出去哦。大风吹，各位同学，请跟我来。东北风不抓手。为什么我现在变好了？我们是东北风抓出来哦，超大一股。我们现在被淘汰这么多。一路未成熟。跑掉吗？一会儿就要看。现在都好喽，来吧，看我的吧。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吹。是谁砍倒樱桃树的？快把它樱桃树，动得快！谁没有做的？我是好。错了。你前面没有做的好。哎，耍了超美。打鬼直接打鬼啦！要赢谁啊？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吹国耻哪一天呢？什么？国耻有国耻是哪一天呢？59啊有吗？没有59的给我回来吧。是无伤啊。没有59啊。再不请跟我来。你在干嘛？我看到了，不要以为合同头，这是没有用的。听到不开心的说话。好了，后面再来。那个第一层正向，公主交给我们。大风吹，吹什么？吹。如果桥是哪一天发生的？太远了吧！太远了吧！如果桥。两位同学，接受公主的拥抱吧。太好了，我已经看到3位有为的年轻人出来了。公主在哪里？不然我在这。我决定要把这3位有为的年轻人许配给你。我不要。公主要给你们定。
明天我们就结婚好吗？不要那么远嘛！那就上面卖他100。掉下稍等一下。这个年纪够了，没办法，更年期到了。录音。我让他激动了，我尽量了。这位同学，你是最后一位吗？这个我们私底下再玩。真是辛苦了，我什么内容都不知道。